您正在收看的是黑龙江卫视大型中华文化非遗项目传承节目《一起传承吧》。首先，让我们欢迎民俗专家王作吉老师。非物质文化遗产是我们的历史宝贵财富当中的活化石，我们的任务就是要传承、承传、再传承，那就让我们一起传承吧。谢谢王老师，接下来让我们欢迎资深媒体人寇乃馨老师。中华文化其实就是国家的血脉，更是我们民族的力量。只有传承文化这些重要的宝藏，才能够让我们的力量生生不息，让世界看见我们。所以，我们应该一起传承吧。人类在悠久的历史当中创造了灿烂的文明，有大量值得珍藏的文化财富。这份珍藏离不开传承者的力量。如果你也有喜爱的非遗文化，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把它推荐给我们。接下来，让我们欢迎国家体育总局体育文化发展中心研究部主任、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传统体育组评审专家崔乐全老师为大家宣读推荐词。庄上行云流水，庄下攻守自如。梅花拳，一个古老而优秀的武林拳法，它传承千年，作为中华民族的印记与符号，拳步中碰撞出寒冬傲眉的坚强意志，意蕴华夏子孙的文化精粹。好，你好，张老师，久仰久仰。张老师你好。你好。哎呀，这些小徒弟啊，表演都非常好啊。谢谢这小徒弟。来，我们下来休息一会儿，好不好？谢谢。张老师，刚才看您在这个梅花桩上打这个梅花拳，步伐行云流水，拳法方寸得当，特别厉害啊。但是我一直有一个疑问，就是梅花拳为什么叫做梅花拳呢？我梅花拳呢，这内容太丰富了，不能用一个简单的名字而形容这个武术。所以它为什么用梅花呢？梅花有它的品味，不畏严寒，它那种品质品格。再一个呢，梅花拳，梅花呢象征着五行，玉梅花去推演五行，承载这个我们这个功法。老师讲的非常好，梅花是5个瓣儿，代表了五行，金木水火土，它又代表了5方。东西南北中，你是所有的优秀集中在自己身上了。这个拳法，再一个民间讲究的梅花是5个瓣儿，就是梅花送5福，你又为老百姓送来了福禄寿喜财，这是极为难得的一种民俗吉祥文化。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拳法里，它有深厚的文化内涵。其实它起源很早。2、3千年以前，春秋时期吧，就已经有了我们的梅花拳，而且历朝历代，包括汉、隋、唐、宋，都是鼎盛时期。它几乎在这段历史当中没有衰亡，没有衰竭，只是到南宋小朝廷的时候，由于北宋的皇帝被裸，国破家亡，这时候也没有丢失。文武大臣有的隐居在民间，却把这种拳法在民间秘密地进行传播，一直保留至今呢。
这种非物质文化遗产应该感谢你们的传承。我觉得听到梅花都会觉得它看起来是柔柔弱弱的，所以一开始呢，我们一定很好奇说，为什么这梅花拳的始祖就要用梅花二字来为武术命名呢？因为听起来一个很柔，可是一个是很刚。但是我想，只要了解梅花的习性，我们就明白，梅花是傲立霜雪而不屈的。即使是在这个寒冬腊月，再冷的天气，你会发现它是越冷越开花，越冷呢它越漂亮。所以我觉得，就像武术的精神是一种坚韧不拔的，是一种傲立不屈的，跟梅花的精神正好是完全吻合的。所以其实听到梅花拳，只要了解梅花，我就能想见这样的武术，它是亦刚亦柔，而且非常勇敢。张老师，刚才您说到这个五行我知道啊，金木水火土，哎，它是怎么说推演的话，就可以推演到梅花这2个字？梅花拳呢，原名叫武式梅花拳。武式呢，它每个是外练的五行，内练的五脏，每个外项动作，它养一个内脏的器官，它找阴阳平衡。所以说也是很少一个健身的一个功法。啊，从这个五行当中，对，推演出来啊，去根据这个五行武式。再加上这些拳法与腿法，形成整个梅花拳一个系统。这个梅花拳呢，是作为我国的一个著名的武术拳种的。它除了在种类上分为内练、外练，也叫文练、武练之外呢，它还秉持着非常深厚的原理。比如在阴阳五行的基础上，它演化出了最基础的武式架子功。同时呢，它还演变出了各种腿型、手型、步型和身形的不同拳法。另外呢，还演化出了各种器械兵法啊，还有这个战阵兵法等等。它无形胜有形的这种拳力特色呢，凝聚了中华民族深厚的一个哲学含义和文化积淀。张老师，咱们这梅花拳的话，它和其他的拳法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梅花拳呢，是唯一的是有文场有武场。文场呢是一个指导机构，做一个理论思想。他制定门派的一些约束地的这些这个规章制度一样。武场呢，就主要是强健体魄，为国家效力。能不能这么理解？文场它就是练的一种精神，而武场的话，可能就是练的外边的一种套路。对啊，您给大家具体来讲一讲。像这个武场这一块，基本上是因武式是定步的武式啊，大式、顺势、傲式、小式与败式，这是5个基本的动作。这是定步武式。张老师，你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武式好不好？这个武式是个大式，大式呢是这样的，是这样动作。这个动作呢是，它是按五方为西方啊，练内为肺，它练的肺经。练的五行上是为金。下面都顺势，顺势这样的。顺势五方为北方。这五行为水，练内脏为肾，我们梅花拳叫五五生化这是顺势。傲式呢，傲式为木为东方，在身上为肝，是练肝的。再一个是这个是小式，这个小式呢是练心，为南方属火。再给它败式。败式呢是内脏练脾，在五行呢为土，在五方为东方，这是梅花拳武式这个内涵。这个武式你看还真的是有学问，对应着五行，还对应这个五脏。对，不但这样，因为上我梅花拳呢也叫干支武式梅花拳。干支是天干地支。哦，天干地支。中国这个文化都有连接，跟梅花有连接。因为我们拳法打起，根据这个梅花拳武式变化，产生拳法与腿法，形成整个一个不固定的套路。所以说好像梅花一样，干支相连，忽左忽右，忽前忽后，忽开忽合，形成整个梅花拳的风格。所以这也是它变成梅花拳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啊。刚才老师说到没有固定的套路，但是我们之前也录过这些武术的拳法，比如说咏春，咏春的套路就分为3个：小念头、大念头，还有这个过桥，并以中线的为原理，它都是有套路的啊。您说这个没有固定的套路，这个怎么理解？其实我们这个就是说，整个这个梅花拳有一个架子，架子是练功夫一个架子，都是一个基本套路。
这基本套路呢，就是说起势收势，中间加上武士，再参加上这些这个拳法与腿法的组合，再根据路线方位这个一个布局，才能形成一个套路。比如说我们起势啊。如果它这个不能固定，要假如固定的话，就成死套路了。就是这个武士啊，它其实是最基本的一个东西。对，在打的时候，它要灵活的运用，对，把这个武士都运用到实际应用上。对，它不是根据自己的这个体悟，根据自己的理解，比如说两个人交手，根据对方的进攻，根据他自己的醒悟、反悟，说根据这个角度变化来制约对方。就是没有套路的套路，对，也就叫无招胜有招。对。那您能给大家来这个展示一下吗？让我那个学生上来，我给你展示一下这个怎么应用。好，来，我们有请张老师，这是您的徒弟啊。对。所以过一会儿你们两个过招的时候，其实没有固定的套路。对。就是中间灵活运用。对。来，大家看着了啊，没有套路的梅花拳，来看一下。一招制敌。我基本上都来不及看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然后您徒弟就倒下了。他不是才靠近您，然后呢也不知道您做了什么，他就倒下了。到底发生什么事啊？这个可以来慢的看一下，来个慢动作。好，慢动作看一下，太好了。刚刚发生什么事？我从这儿走，我从手到这儿上来。这样一样。哦，您借力使力的把它利用杠杆原理是吗？是这样的。这已经锁喉了。就是对方，比如在进攻的时候，你要看他的拳是从哪儿来的，对，他的身体是怎么样的，进来对。然后你这个脑子其实都是即兴的，现组织，对，我要怎么把它给挡下去，对，然后把它怎么给摔下来。所以说这就是没有套路，灵活运用。所以说梅花拳这个进攻是防守，防守是进攻。而且老师您的动作看起来很柔哎，柔中带刚啊。对，虎虎生风那种。其实我觉得就是摸了他两下，砰，他就倒了。他这个梅花拳呢是很有特点的。上个世纪80年代，在全国武术挖掘整理的有129种，只有梅花拳是利用自然界的动植物作为命名的，所以它本身与人类的这个生产、自然的这个活动有很大关系。同时呢，他又练就了一套自己的一些动作，你包括刚才锁喉，它实际上与他的桩上动作有关系的。在100多种拳术当中，只有梅花拳有这个很典型的桩上动作，叫落地干支梅花桩。对，实际上它包括了一个是徒手的，一个是支器械的。刚才张师傅演练的就是徒手的一个动作，锁喉动作。好，谢谢，也谢谢我们这位小师傅，谢谢您啊，谢谢。我们刚才看到了啊，在这个对打的过程当中，梅花拳确实非常灵活的去运用啊，对，它其实都是把自己的这个武士随机的来进行组合。对。然后说到梅花拳，还有一个道具不得不说啊，在我们身后站了半天了，那就是梅花桩。是梅花桩呢，是我们梅花拳一个练功的工具。你那个桩是多少根？我这个桩是36根，正好符合我们中国民俗文化的历史。36桩。对，因为当时水泊梁山最早的出处是36友，而不是100单拔将啊。100单拔将是小说，史料记载只是36友。对，而且水泊梁山当时练的桩，就是现在的高跷，他改个名叫侠客木，就是36桩啊。你这是有历史渊源的，很难得啊，就是我们的一种传承。从民俗的角度，我又看了你上面挂的一面旗子，你旗子的下边是不是有7个穗儿？是吧？对。对了，它象征着北斗7星，因为北斗主死，南斗主生，所以人下来都拜北斗，不愿意死，不去拜南斗。我已经生了，所以你这7个穗也符合民俗文化、民间的这种信仰、民间习俗，它有历史价值，有文化内涵，有吉祥寓意。这个梅花桩其实和我想象的不太一样。
我看影视剧当中那梅花桩基本上都是像那个树桩，就是得这么粗，像一个树干这么粗。对呀，这看起来好窄啊，它这个没有脚那么大，对吧？我们这个桩呢，应该是6至8公分之间。这个桩有桩的桩法的一种演练方法。说这个梅花桩主要是练它这个下盘的功夫，练它灵活性、角度性。说这个桩的粗细呢，根据这个脚掌的大小，你要是桩不出足，你刚才那个王主任说那个粗桩，这个当时啊是那个88年汉城奥运会上，应奥组委的要求，我们中国出一个民间的项目，这需要你出这个梅花桩，但是时间太短了，因为是学生没有演练过梅花桩，又担心安全问题，所以说呢，当时他装的嫩粗，都大粗桩，大粗桩的话，都2个脚站上去也可以靠平衡来走。说这梅花桩为什么细桩呢？它那个桩并不是去2个脚上去平衡走，它是靠那个脚掌拉开脚掌掌心抓桩走到那种是效果。就是正常的、最正宗的梅花桩就应该是这样的，应该这样的，对。最正宗的，大家看一下这个直径的话，也就6.5公分，就茶杯口那么大啊。也就是说，其实刚刚老师说不是用来平衡用的，对，是用脚掌抓的这个桩。哇，用手的话就很好理解，抓一抓。你说脚它怎么能？所以说练桩把这个脚关节韧带拉开啊，跟手掌一样的灵活。所以连脚趾都得练到像手指一样的张开。对，这种感觉对。所以练梅花拳是一定都得在这个桩上练吗？有2种练法，有桩上练法，有桩下的练法，它练法效果是不一样的。桩上主要是练它灵活度，别找角度；桩下练是右种功法，它练那种靠打摔拿不一样的。它这个桩上行云流水，桩下就可以攻守自如了，这是一系列的。对。刚才说到了啊，用脚来抓这个梅花桩，有没有对武术感兴趣的小朋友？来，咱们上台感受一下这梅花桩好不好？张老师也说了啊，2脚抓力，我们不能以这么高要求来要求他，对不对？你就站在上面，尽量的来保持平衡，来感受一下我们现在这个梅花桩，它在上面练功有多么的困难，好不好？来，张老师，咱可以指导一下啊。要站上是像。哇，小心哦！小心一点啊！来说一下什么感受？现在，我感觉确实像老师在这上头站这么稳很难，是不是？是相当难了。我感觉我站10秒钟都很费劲，所以站都站不好。可想而知，在上面练拳的话，那平衡更不好找啊。这样给你降低点难度，我们再往上站一点，好不好？给你降低点难度。扶一点啊，慢一点啊，慢点，注意安全一点啊。好，我们面对观众，来面对观众。特别帅气，怎么样？现在比刚才还强了。那个现在感觉比刚才好多了，是不是？是，但是还是有点站不稳啊。向老师，您能教他一个什么样的动作吗？我们帮他记录这一刻。你刚才走这样动作，这样，对。好，哎呦，立马就帅了啊！好，可以了。好，谢谢这个小伙子，这是你人生的巅峰啊！以后也是梅花拳的弟子了，是不是？来，谢谢，来，掌声送给他啊！这个是我感觉练习特别好的一个道具和方法，能够把你的整个的一个重心、平衡感都找得特别稳，然后脚步也能特别的轻。对，特别灵活，对。所以我觉得凭借梅花桩，凭借梅花拳法，就可以称霸武林了，是不是？梅花拳取意梅花精神，以文居内而武章外，传承1000年。它的拳法门规蕴含怎样的为人处事之理？梅花拳为何史称义和拳？与震惊中外的义和团运动又有怎样的不解之缘？精彩内容稍后继续。精彩继续。
我觉得凭借梅花桩，凭借梅花拳法就可以称霸武林了，是不是？不对，这个不能称霸武林。梅花拳有规矩的，不能说仗势欺人，临武欺人，好像会武功了欺负别人不可以。这是我们的规矩，就有一种保家卫国那种理念。比如说我们之前这个义和团运动，这都是发起人其实有梅花拳弟子叫赵三多，打着复兴灭洋的旗号，改名为义和拳来跟洋人斗争。说那次运动也是，是在中国历史上一个很伟大一个运动，爱国爱民一种理念，也是一种精神。王老师，您看，其实这个梅花拳还是非常爱国的一个拳。对，刚才特别是老师提到了，赵三多，赵三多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人物，他是一个拳师，而且是当年的一个起义的领袖，他是梅花拳的第14代传人。为了国家的荣辱，他揭竿而起，阻止他的拳友成立了义和团。我们敬爱的周总理曾经说过，说这是中国近代史上近代革命的第2个高潮，也为50年之后的建国，它是作为基石之一，所以它的政治影响也很大，它的民族感也很强，不愧是我们的国术文化。刚刚听了师傅您说这个历史故事，对我来说，其实对梅花拳更增添了敬意。因为我觉得梅花拳呢，它并不是为了打擂台，或者是秀自己有多厉害，或者展现武力的一种拳法。梅花拳它的成长跟历史呢，其实是为了保家卫国。我们常说呢，梅花是我们华夏民族的民族之花。梅花精神其实是我们常常深自提醒跟砥砺自己的，就希望我们能够像梅花一样，不但是傲风雪，而且不畏严寒，能够坚韧不拔。我觉得其实这也是中华民族的精神吧。所以我觉得梅花拳从由来到中间您提到的这一些跟国家的这个前进的历史一起并肩作战的过程，都让我觉得很感佩。谢谢柯老师。梅花香自苦寒来，我觉得梅花拳传承的不仅仅是一个招式，更多的是一种精神啊。刚才我们讲到了是这个武场，那么文场，张老师给我们讲一讲，它是怎么来体现这个梅花精神的？这个梅花拳这个文场呢，主要是这个理论思想，它集儒释道3教的文化，去融入在梅花拳里面，去自然去传承，去领导梅花拳5戒5要，还12条规矩。他们必须达到这些，才能成为一个合格的梅花拳弟子。所以说，其实，在拜师还有正式学拳之前，他都会有一道正规一道程序，要把这些5戒呀，对，包括这些规矩啊，都要说给弟子听。对。如果说其中有谁会违反的话，逐出师门，不教他啊。你看啊，这个其他的拳法可能是单一的有个套路啊，梅花拳是分为武场和文场，其实他们2个看似是2样，其实他们也是互相交融，然后成为一体的。对。啊，就是文武合一嘛，一个文的，一个武的，体现了梅花拳它的高尚的品质。它在武术界之所以影响这么大，就在于它文武2个方面的展现。梅花本身确实它有文武之分，所以它在中国好像也被应该称为一种文化拳，是带有文化意味的啊。这个它就有内涵了。而且呢，你看我们有很多诗词中都有对于梅花精神的描写，在迎风的时候，它还是犹有花之俏。这种精神呢，是中华民族的一种精神，是中华民族不屈不挠、永远奋斗，这是中华民族的精神的一种根、一种源。如果没有了这根和源，我们的民族就没有文脉了。所以梅花拳也传承了中国的一条文脉，要注重它的文化内涵、文化含义。梅花拳是传统武术当中的一种，它是文武合一，区别于其他的武术拳法。我们所熟知的道具，比如说梅花桩，其实在梅花拳里边还有一个终极的一个武器，对不对？好，我们现在就要移步道具区来看一看这个终极武器究竟是什么。来，张老师。好。张老师，我看这个道具啊是一辆车，但这个车有点与众不同。它叫小法车，我们梅花拳里边独有的兵器。这个车呢，它是由几十种兵器组装而成。
组装成车呢，它可以承载物件，可以推些东西啊，放上行李啊，哎，这都是它车的用途。假如说路上碰到那个歹人了，劫道的呀，可以把这个拿出来，随时可以应用。哎，随着把这车零件一拆，又是一个兵器。哎呀，这真是一个智慧啊！刚才张老师说，这个小法车里边有几十种兵器啊。对。哎，一共有多少个？咱们可以拆装一下。来，张老师给大家拆分一下啊。对，我再请个助手。这个车它没有什么螺丝，没有，全部是木质结构，一个螺丝都没有啊。这个呢都是那个销钉啊，这在我们这块叫梅花刺。这个你看，平常它就是来固定这个车的。对对对。但是拿出来之后就像个小匕首。对对对。老师，这个兵器叫什么？这个叫五虎奔。五虎奔。对。它是怎么用的？这五虎奔呢，它这个奔头，这是枪头，它可以刺，它可以架，可以甩，可以踢。哇！哎呦！攻击性很强的，每边都有5个头。对，张老师，这个叫什么？这个叫兜足拐，是我们祖师爷传拳的时候哎，拄的小拐杖。哦。对，但是呢，它也是个兵器，哎，也可以当枪使啊，可以当枪使。那这个是3用的。对，你看又可以组装成车，又可以当拐杖，还可以当兵器啊。对。哎呀，这个智慧，你看，这应该是个双节棍吧？但这个叫盘龙棍，杀伤力很强的啊，它能当棍用，它是软器械之一。啊，那这个能不能给大家示范一下？哎，可以。张老师，这个小法车是怎么来的？这个呢，就是我们根据那个我们梅花圈内部一直传的那个根源经，它上面都记载这个稀有兵器，其中组装成小法车这个里边的这些内容。所以说，我们都是根据当时根源经里边的内容，反复做了10来次，最后成型了这个小法车。啊，就是之前没有这个前辈留下来的小法车，没有，全都是根据这个。根源经里边描写，对描写，它是有这个图，到没有组装啊，有个形状，全都是形状，有的名字啊，但是我们有稀有兵器这个样子啊，就没有这个小法车这个样式。所以我根据的稀有兵器来组装成这个车。啊，其实把每一个稀有兵器能够复原出来就很难了。对，把这个稀有兵器如果说再能复成这个小法车，我感觉更难容易了。对。啊，每一个步骤啊，如果每一个结合点如果做不好的话，它最后就不能成型。对，所以说他在制作小法车的过程当中，我能想到还是非常非常艰难的。对，确实。刚才张师傅介绍的小法车呢，其实上与梅花圈的始祖周鸿祎有很大的关系。周鸿祎呢，据说跟师傅最初学武的时候，有一天呢，他的师傅看到开放的梅花，对周鸿祎说呢，说你看看，你要学习梅花的品质，啊，学习它的耐寒，要创造出一套拳术来。后来周鸿祎细心传播老师的这个教导，他说我要创造出一套梅花拳来。而这个小法车呢，实际上就当时周鸿祎为传播梅花拳历经艰辛，经过多年揣摩是研制的。我们从这小法车可以看出来，几乎这40多种兵器呢，在这车子组成当中没有一件没用的，全部是有用品。而且它这个小法车呢，在运行过程中呢，为它的梅花拳的传承发展做出了很大的贡献。这里边实际上包含了周鸿祎他本身一种梅花的品质，不疲不航的一种他的奋斗的精神。这辆小法车的复刻不仅仅是兵器的一个运用，我觉得更多的是梅花弟子对于先辈的一个敬仰，对于自己门派的一个传承。张老师，接下来我们继续回到主舞台，聊一聊您和传承的故事。来，有请。哎，张老师，您最早是怎么来接触这个梅花拳的？梅花拳发源地就在平乡县。我呢是从小就是喜欢武术，跟我们村里边的拳场去前辈们去学武，练的就是梅花拳。那是从多大开始就开始正式就是投到这个梅花拳的
门下了。我小时候10几岁开始练啊，我到03年我才拜的师，当时也是那种一偶然的机会吧，也是一种缘分。当时是正好一个那个中国功夫杂志专门拍那个东西，他让我给师傅试一下吧，你打师傅吧，叫师傅你给你好眼招开怎么样啊？确实当时那师傅当时受过伤啊，很严重的，他还没有恢复好。那说你打我吧，我一开始不敢打，他说你直接来打，用力打啊，你找我来打啊。所以说当时我是去让我那打吧啊，我嘡就全打出去啊。结果我的拳没有打在他身上，他打我几拳回去了，速度相当快。你还拳我还没打到他身上，他打到你了，打到我他撤回去了已经啊。所以说那时候我心服口服了啊。从那以后我都拜师。您是在师傅的身上都学到了什么？我在师傅身上学多了很多东西，除了咱们的武学之外，梅花桩也好，西游兵器也好，或其他的拳法理论也好，但是我最终学到是怎么做人，怎么来做事。他经常教导我们，每个梅花家弟子都要有正能量。你要收徒弟，首先要收人品正的人，必须一个正字。他会的东西都往下传，但是必须人品正。你这个人不正，他肯定不会教的。说对我而言，也是经过多少年的考验考察，最后的收我为徒。另外呢，师傅呢是经常是读书写字，他经常有一句话：治四海与排世之安，等万民与万人寿之欲。说这句话说明什么？就是说每个人要做到他自己的能量，为社会、为人的健康做贡献。这是我学到最宝贵的东西。我还知道有一些高级知识分子啊，他其实也特别喜欢这梅花拳，也加入到这个队伍当中了啊。现在都是从我们小学到大学，我们一直在推广梅花拳。平阳县有30多所学校，现在已经进入梅花拳课程。这是我们县政府给这教育局的支持配合。再一个呢，就是我们2所大学，一个是邢台学院，一个是河北机电职业学院，现在已经列为选修课。现在我们在这个传承方面，我是用大力去做，怎么去推广，怎么去传承，让更多的年轻人去学到梅花拳，去体验梅花拳，去领悟梅花拳。所以说以后呢，更好把梅花拳传承下去。现在您主要的任务就是传承，让更多人来了解和喜爱它。对对对。然后我还知道您还专门制作了一个网站。05年的时候啊，05年是建的第一个网站。说通过网站呢，很多国外弟子慕名过来，因为他练是梅花拳，但是他不知道梅花拳发源地什么地方。他通过网站找到寻根问祖，曾经有美国的，有韩国的，还有意大利的，还有法国的，都是根据那个网站上提供的地址来找到老家，来练拳，来相互交流。谢谢张老师。下面首先有请张老师落座专家席，有请。每期节目我们都会在全国寻找到非遗文化的爱好者，来到我们舞台争夺金牌推广人。如果你也是非遗项目的爱好者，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的2维码报名参加我们的节目，争取成为金牌推广人，让更多的人喜爱非遗，喜爱中国文化。今天来到现场的都有谁呢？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们。欢迎2位，你好，来。2位先给大家打个招呼，做一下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李阿健，来自河北邢台学院体育学院，我是一名体育教师，同时也是一名国家1级社会体育指导员、1级武术裁判。大家好，我叫郭耀，今年11岁，我是一名学生，学习梅花拳2年多了。欢迎2位啊。先介绍一下李阿健，刚才大家也都知道了，有很多的身份，有体育指导，还是裁判，所以说对武术了解很多啊。最早的时候是怎么来接触到梅花拳的？我是从小开始习练咱这个中华武术，然后后来因为在本科啊有一次偶然机会，也跟我们师兄弟们啊也是为了多学嘛传统武术项目，然后习练了这个梅花拳。当时因为这个学的套路比较多，而且可能不够深刻，后来给遗忘了。等到上研究生期间，又学习其他的国家非遗拳种，打下了一定基础。正好这个有缘分吧，来到这河北邢台，然后在这个邢台学院入职之后呢，正好因为这个咱们梅花拳这个传承地就在我们邢台，然后有这个机缘，我也接触这个梅花拳。对，
所以说这个李亚健呢，其实是练家子，从小就开始练，是吧？对。刀枪剑戟斧钺钩叉躺棍射棒鞭锏锤抓，什么都会。练一些，并且今天呢来到现场了，不仅是梅花拳，对，因为你很特殊，从小练过很多其他的一个拳种，对，所以在你身上我们能找到其他的拳种和梅花拳种之间的区别。对，所以能不能现场给我们展示一下其他的拳种，再展示一下梅花拳，我们来看一下它其中的区别，好不好？好嘞。好，下面我先展示一下2套这种国家非遗拳种。首先第一套是我从小开始接触一些这个岳家拳，第二套就是现在正在推广的这个武当拳。先是岳家拳。3种拳法，你觉得这个梅花拳和其他拳法有什么区别不一样的地方？梅花拳，它首先它有一定传承历史价值，传承武德为先。再者就是它这个练的过程中还讲究这个内外3合，内3合，外3合。内外就心与意合，意与气合，气与力合；外3合，手与脚合，肘与膝合，腰与胯合，这6合。最主要我觉得这个武德的部分，武德就在我们大学里传承这武术项目。包括我们作为一名体育老师，首先把秉持这种立德树人这种理念。说的太好了啊！再说一说这个小朋友啊，11岁，对不对？对。像这小女孩一般来说，琴棋书画呀，描个红绘个画的，这怎么就想到练武术了？一开始我也是因为好奇心，因为我喜欢梅花。它和拳是怎么结合起来的呢？好奇心催促我加入了梅花拳的校本课程训练。后来练了几天之后，让我对梅花拳的认识更加的深刻。后来我到梅花拳传承协会去深入了解，所以梅花拳成了我的爱好。哦，那你觉得学这个梅花拳之前和之后，这个对你有什么影响？以前没练梅花拳的时候，我的身体素质很差，生一个很小的病就得输液，然后还和同学相处的关系还不大融洽，练了梅花拳之后，我的体质有所增强，也不容易生病了，有了自信，和同学相处也更加融洽了。后来我在我们电子电子中心小学带领80多个同学练习梅花拳，给他们正姿势的同时，我也得到了提高。小小的年纪啊，心里就有传承，然后就有这份心，确实不容易。张老师，您要出一道题目来考验一下2位爱好者。我梅花拳以武士为主，武士基础拳，我想考考他们对武士的认识。梅花叫武士，说一下大士。大士在做的时候，咱们也讲究这个手臂一个竖直向上，一个伸平，在伸的时候一个腰背挺拔，头向上顶开，这是大士。然后咱们刚才的小士，也是在这个基础上，一个腿独立，另一个腿屈膝，屈膝，这是一种。最后一个顺势。傲式的做的时候，对，这样去展开。最后就是一个拜式，拜式所讲的，我觉得这个在经络拉伸呢更加明显。在手臂展开的同时，手臂向上，左手与腿平行，在做的过程中尽量去向脚去靠拢。这个在拉伸你的侧面的经络的同时，也是我觉得对身体保健也有一定作用。来，郭烨，我先给大家表演一下大式。
顺势、傲式、小式、半式。张老师，刚才您出的这个题目是武士啊，下面请您继续出题。一个是展示一次自己的那比较拿手的器械或者拳法，最拿手的给大家展示一下，对不对？对。张老师，两位爱好者都表演完毕了，您给点评一下。李阳健呢，虽然说接触梅花架比较短，但是呢基本功比较扎实，所以说做的动作也很到位，也能讲出来每个动作它的内涵的用意，或者它的用这个练法做得很好。郭燕呢，基本功可以，这动作呢还得需要纠正，这个动作必须得有角度的，弓步不能往前倾，膝盖不能超过你的脚。说这个是应该以后需要再纠正的。好，谢谢张老师。过一会儿你要在2个人当中选出一位作为金牌推广人，在选择之前，我们要听一听其他几位老师的意见。柯老师，我特别想要给郭燕点赞。你在这个5场的这个招式上，可能没有阿健老师这么到位，但是至少我看到，在一个青年孩子身上，因为学习梅花拳呢，整个心性品格都更加的端正，所以我自己觉得，孩子们学梅花拳，在你身上我看到了特别好的效果。以推广跟传承，未来还得你们接棒啊，所以我要给你大大的点赞，谢谢。好，王老师。寇老师说的我还真同意。我本来也是这个想法，因为这个小姑娘是未来的希望，我再点赞这个女孩子。谢谢。崔老师，刚才郭燕表演的这个武士的连贯性呢，让人看到能够把这个梅花拳的武士啊，从头到尾它的转换看得非常清楚，表演得非常好。这个阿健呢，他是每个式呢单个的做出了解释。同时呢，结合理论方面，讲解得非常好，让人家懂得了这个传承它的真谛。因为非遗的一个最大特点就是传承，要传承，必须你这个传承者要具备一定的实力。所以从这方面讲呢，我还是赞成阿健。好，谢谢张老师。刚才几位老师已经表达了自己的意见，但是最终的选择权在您的手中。现场倒计时开始，5、4、3、2、1，张老师，您的选择是？我最后的选择是李阿健。恭喜李阿健成为本场的金牌推广人。张老师，你选择李阿健的理由是？一个呢，李阿健他对梅花拳了解内涵了解比较深。再一个呢，他现在在大学里边推广。我呢，最终是把这个梅花拳推入大学，走向社会，所以他是个中坚力量。他的悟性，所以他这现在基础。很能承受这个职务，所以说我选择了他。好，恭喜李阿健成为本场的金牌推广人。有请我们4位老师上台合影留念。梅花香自苦寒来，非遗的璀璨更需要我们去传承，所以那就让我们一起传承吧。
我会牢记传承的使命，不断推广梅花拳，让这项古老而优秀的拳法生生不息地传承下去。